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躺平叔。今天是2026年5月19号。这一期咱们聊聊银行最近的动向和業績情況。我們在前年也經常聊銀行。自從恆大爆雷以後，我們認為這個銀行業應該是在走下坡路才對。但是從滬市這麼多上市銀行財報看，好像歌舞升平，似乎沒有什麼問題，一切都被掩蓋了。他們的業績似乎還在增長。這個確實違反常識。為什麼？大家都知道，這個銀行裡面的信貸有40%跟房地產有密切關係。這個都官方數據。實際上，我認為40%都不止，因為很多銀行的信貸資金通過各種非法渠道流入房地產，這個很難統計。也就是說，房地產低迷，房地產企業暴雷，買了房的韭菜斷供，商戶那些小個體戶或者是那些企業經營者破產，難以為繼。他經營貸也還不起，這就是當下市場發生的普遍現象。銀行居然穩死不動，業績還在增長，所以這個有點違背常識。我們前幾年經常聊銀行，認為這個遮羞布遲早會被掀開，醜媳婦要見公婆，但是他到現在他還沒有見公婆，是不是就不見了？我覺得不是，遲早還是要見的。那麼今天我們聊什麼？這個銀行大家都知道，我們說的比較簡單一點，不要說的太專業。簡單一點，大家便如理解。一個銀行好壞實際上就兩個，從兩個角度去看，就決定了這個銀行差也差不到哪裡去。哪兩個角度？一個就是淨息差，一個就是壞賬。這麼一說，大家就明白了。一個銀行如果淨息差不斷的在加大，也就是他去吸儲攔儲，儲戶把錢給他，他把錢再貸給別人，這中間差價如果再變大，那他銀行經營業績那肯定就會好。第二個，如果這個銀行的壞賬率低，不良率低，那這銀行業績就肯定好，就這麼簡單。咱們只用看到這個，一個是淨息差，一個是不良或者叫壞賬率，當然還有其他指標，那是特別專業的，跟我們普通人沒關係。我們只看這個就知道這個銀行怎麼樣。所以我們今天聊銀行業，因為今天新浪金融研究院18號刊登一篇報道，實際上很多其他媒體也有報道，叫商業銀行一季度淨息差創新低。新低什麼意思啊？有史以來最低。銀行從淨息差這個角度來看，已經非常糟糕了，日子很難過，創新低。民營銀行降21個基點，城商行逆勢增長。我們看他怎麼說的。他說，近日國家金融監管總局發布了2026年一季度銀行業、保險業主要監管指標數據情況。從銀行業整體情況來看，商業銀行淨息差在維持3個季度持平的1.42%後，於今年一季度收窄2個基點至1.4%，創歷史新低。也就是所有的銀行日子都不好過。分銀行類型看，除城商行淨息差環比增加1個基點外，其他類型銀行均有所收窄。其中國有大行環比收窄1個基點，股份行、農商行以及外資行均收窄2個基點。民營銀行淨息差雖維持3.62%的高位，但卻大幅下降了21個基點。此外，一季度商業銀行累計實現淨利潤6323億元。這什麼意思呢？第一季度商業銀行淨利潤是6323億元，同比下降3.7%。銀行比25年一季度開始下降了，你再塗脂抹粉，你再美顏都沒用了，你再去施展財技報表去美化，也掩蓋不了淨利潤下降的事實，蓋都蓋不住了。經計算，股份行、城商行一季度淨利潤均同比有所上升。對比而言，農商行一季度淨利潤同比降超30%，外資行降超26%。國家金融監管總局數據顯示，今年一季度商業銀行淨息差為1.4%，較去年4季度環比下降2個基點，創歷史新低。中信證券銀行業首席分析師肖文文表示，一季度商業銀行淨息差環比僅微降2個基點，行業層面負債成本改善效應較為顯著，但仍需關注資產負債端重定價的影響。分銀行類型看，除城商行一季度淨息差環比增加1個基點外，
其他類型銀行均有所收窄。具體來看，而今年一季度國有大行，也就是工行、建行、中行，國有大行净息差只有 1.29%， 与去年4季度相比下降1个基點。而國有大行他們的，因為它規模大、盤子大，他們人家利潤占了商業銀行裡面的恐怕是 80%。股份行、農商行、外資行一季度淨息差分別是 1.54、1.58、1.3， 與上年4季度相比均下降2個基點。民營銀行淨息差雖維持在 3.62% 的高位，但對比上年4季度大幅下降21個基點。整體來看，國有大行、城商行、外資行一季度淨息差均未達到商業銀行 1.4% 的水平。也就是說，咱們這個銀行裡面大頭國有大行，那淨息差只有 1.29%， 比那 1.4% 還要低得多。你覺得日子好過嗎？具體從銀行機構看，以國有大行為例，郵儲銀行今年一季度淨息差位居大行之首，為 1.65%。對此對比而言，交通銀行淨息差墊底，為 1.23%。這個我有發言權。這個交通銀行淨息差最低，為啥呢？你看工行3年期存款好像只有 1.6% 還是 1.55% 啊 1.55%。但是交通銀行給他的某些客戶啊，不是所有的客戶，是某些客戶3年期存款是 1.75%。你想想，那這息差肯定就工行跟交行就差了，他的給這個儲戶的這個成本它就高 1.75%， 人工行是 1.55%， 愛存不存。不過從變動情況看，相較於上年末，交通銀行、建設銀行、工商銀行一季度均較上年末有所增加。與此同時，郵儲銀行、農業銀行今年一季度淨息差下滑，分別下滑 0.01個百分點、0.02個百分點。交通銀行副行長曾在2025年業績發布會上表示，前2年因貸款再定價快，存款再定價慢，淨息差下降較快。展望2026年全年淨息差能夠保持企業向好的態勢，支撐條件包括存款再定價的影響，以及定價自律機制約束明顯增強。說這個也沒什麼意義，反正總之你的息差在下降，你日子好壞自己知道。這個鞋子適合不適合腳，你只腳知道。從淨利潤表現來看，國家金融監管總局披露數據顯示，商業銀行今年一季度實現淨利潤6323億元，與去年同期6568億元相比下降 3.7%。分銀行類型看，國有大行一季度淨利潤3201億元，你看就是國有大行占所有的銀行裡面這1半以上這個利潤。所以說你只要記住這個6大國有行就完了，剩下的什麼18家股份行、什麼城商行、什麼深圳銀行、農商行，這好幾千家加一起，他們的利潤就頂得上這6大國有行。6大國有行啊，領先於其他類型銀行。股份行是1458億元，僅次於國有大行。城商行、農商行一季度淨利潤600億元，也就是說，城商行、農商行再熱鬧，加到一起，他們的利潤只占整個金融機構，就是銀行、商業銀行利潤的1/10。民營銀行淨利潤墊底為50億元，民營銀行就不用考慮了，一共一季度就賺了50個億，就把他們放旁邊放着就完了。可以不討論了。從變動情況看，股份行、城商行一季度淨利潤均同比有所上升，其中股份行同比上升 0.34%， 城商行同比上升 10%。对比而言，國有大行、民營銀行、外資行、農商行一季度淨利潤同比有所下降，其中農商行淨利潤同比下降 30%， 外資行同比下降 26%， 降幅較大。今年一季度商業銀行淨利潤同比降 3.7%。從資產質量情況來看，商業銀行今年一季度不良貸款率小幅回升，你看這個息差在下降，不良率上升，從 1.5% 增至 1.51%。與此同時，不良貸款餘額增至36726億元，撥備覆蓋率降至 203.14%。分機構類型看，農商行今年一季度不良貸款率為 2.79%， 在上述類型銀行中最高，較去年4季度增加7個基點。民營銀行一季度不良率為 1.89%， 較去年4季度大幅增加21個基點。城商行不良率則增至 1.85%， 國有大行和股份行均為 1.22%， 外資行不良率最低為 1.14%， 但也增加了17個基點。值得一提的是，
國有大行今年一季度不良貸款率與去年四季度持平。從6大國有行看，截至今年一季度末，邮儲銀行是不良率唯一未超過1%的國有大行，為0.99%。對比而言，工商銀行、建設銀行不良率均為1.31%。從變動情況看，農業銀行、中國銀行今年一季度不良率較去年年末均有所下降，工商銀行和建設銀行不良率較去年末持平，邮儲銀行和交通银行不良率較上年末增加。前者增加0.04個百分點，後者增加0.02個百分點。戴志峰表示，根据社融數据，今年一季度貸款核销3272億，環比去年四季度減少1147億。據此推算，今年一季度銀行業加回核銷後單季年化不良净生成率0.86%，較去年四季度環比增加14個基點，同比增加4個基點。資產質量邊際壓力有所上升，你說這玩意理解起來都費勁。什麼邊際壓力有所上升，也就是不良資產越來越多。肖文文認為，行業核心一級資本充足率較上年末回落21個基點至10.71%，相對維持充裕。整體而言，銀行業呈現負債端成本改善與風險加速出清的階段。全年優質上市銀行修復彈性預計仍好於行業整體。這是新浪金融研究院他公布的一個數字，咱們的感覺是什麼？實際上就告訴我們嘛，商業銀行2020年第一個季度净息差在下降，不良率在上升，雖然都很溫和，但是净息差這個咱們沒什麼好說的。不良率那就體現了這個銀行的財技，不良率真的只有這麼低嗎？裡面，所以我們要看另外一篇文章，新加坡聯合早報5月13號刊登一篇報道，叫彭博社中國隱形不良貸款或達3萬億美元，恐拖累經濟增長。文章這麼說的，它是北京彭博社電。他說，隨着中國銀行體系不良貸款持續累積，越來越多貸款被延後處理。這麼一說，好多人就明白了。天天看我節目的，尤其是經常看我房地產節目的，馬上就知道怎麼回事。分析師預估，中國真實銀行壞賬率遠高於官方公布的1.5%，剛才咱們說了吧，是1.5%不良率，分析師都不信，都認為真實的壞賬率遠遠高於這個1.5%，到多少呢？當然，這分析師就很多分析師認為對錯很難說。這些分析師認為咱們的真實的銀行壞賬率超過10%，這是什麼概念？意味着約3萬億美元，也就是將近20多萬億人民幣啊，就10幾個恆大呀，本應列為不良貸款的債務未被納入統計。據彭博社報道，一名胡姓塑料企業主已對一筆73萬美元的銀行貸款違約，但銀行並未要求他立即還款，而是允許延期償付。這既讓他得以繼續維持經營，也避免銀行賬面再增加一筆逾期貸款。你這個貸款，只要銀行不宣布你不良，不宣布你違約，你就是正常貸款，你就不是不良，哪怕你已經還不起了。報道稱，類似情況正在中國各地上演。儘管中國官方不良貸款率長期以來一直維持在1.5%左右，但倫敦的研究機構分析師估計，中國真實壞賬率約為10%，甚至有人認為實際壞賬率可能高達20%。若按10%計算，相當於中國國內生產總值的，就是 GDP 的17%。相比之下，日本在2000年，就是2000年那個时代金融危机期間，不良貸款規模一度達到 GDP 的1/3，也就是我们快了，趕上日本的開始這消失的30年開始的年代了。根據現行規定，若貸款逾期超過90天，且借款人無法全額償還，就應被列為不良貸款。但經濟學家估計，中國約40%的貸款已進入或符合某種寬限安排條件，即銀行被要求不要催收，也不要確認損失。換言之，中國銀行體系並未嚴厲追討違約者，而是傾向放一馬。也就是說，銀行不說你違約，你就不是違約，你不是違約，那就不是不良貸款，所以我們的不良率就很低，這叫掩耳盜鈴，是不是這個道理啊？你想想，恆大、碧桂園、融創這麼大的房企暴雷，居然沒有買單的，那小房企暴雷那就多了去了，對吧？小房企破產的
清算了多少家？他們不欠銀行錢嗎？我們天天看到多少牛馬在2021年買了房，2020年買房的，還有2023年買房的，多少牛馬貸款買房，一失業，房子還不起了，有多少？那怎麼好像銀行的不良率是穩死不动，对吧？一直保持在1.5%，你不覺得奇怪嗎？我們身邊，我們每天看到的節目，就是大量的人斷供、棄供，大量的人成為老賴。這個銀行的不良資產就開始甩賣，賣給那些催收公司，1折打0.5折賣給催收公司。那催收公司拿这玩意，催收公司拿了1折的這個不良資產，居然他都能爆雷，你知道什麼概念嗎？我記得湖南永雄是吧？還有很多催收公司啊，那都是1折、2折，還0.5折拿的那些不良資產拿回來，也就是說你1000塊錢，你只要要回來100塊錢，你就賺了。1000塊錢的賬，你要回来100，要回来200，你就賺了，你知道吧？就這樣，居然把湖南永雄這催收公司給破產了。咱們接着繼續看《聯合早報》說，這種在監管層默許下的寬鬆做法，雖然有助於維持金融穩定，卻也導致資金持續流向低效企業，而非更具生產力的公司，可能成為拖累中國經濟增長的長期負擔。有中國金融問題的美國加州大學這個副教授說，雖然沒有爆發金融危機，但經濟學裡沒有免費的午餐，代價是增長放緩、效率低下和生產力疲弱。壞賬激增的主要原因是大量的貸款流向收入不足以支付利息的企業。數據顯示，約10%的上市非金融企業已連續3年無法以息稅前利潤覆蓋利息支出。什麼意思啊？就是咱們湖市有大概500多家上市公司，連續3年就是它的利潤連它貸款利息都付不起，都沒有辦法覆蓋。這上市公司啊，你说這也還涉及到資本市场。這家研究機構的經濟師沃爾夫指出，這不僅壓縮銀行盈利，也限制資金流向更有效的企業，最終將削弱國內生產總值增長。掩耳盜鈴，這個我們經常做節目說的，如果你現在有按揭貸款，但是你突然失業了，按揭貸款還不起了，搁5年前，那銀行毫不客氣，立馬找法院把你房子拍賣。但是现在也不行了，找法院，法院的不愿意给你立案，你知道吧？因為法院的案子太多，像這種案子，而且這個拍賣的房子越多越拍不掉，法院的不立案，所以銀行沒辦法。銀行那現在怎麼辦？他就跟這個韭菜商量，說你只還利息不還本金，未來3年，那利息只有100、200，也就是每個月你還個200，保持還錢就行了，200。3年以後啊，你再開始正常還，就這樣渡過難關。那這樣這筆貸款它就不算不良，本來已經算不良了，這個人他已經破產了，他都沒有收入，大量的斷供斷貸的都這麼處理，有的甚至讓你這3年1分錢都不用還，對吧？3年以後就開始還，導致我們實際的不良率是吧？那肯定是非常高的。但是誰清楚？這還不算，由於這些銀行都是上市公司，他們還要分紅，也就是自身的經濟就困難，大量的不良貸款收不回來，這個時候他還拿錢出來去分紅，維持一個高分紅，就是高股息，這樣才維持它股價。你這不是雪上加霜嗎？所以這樣你說他透支，他不用買單嗎？剛才已經說了，金融學裡面沒有免費的午餐，你這麼幹，你無非就是把雷往後滾，你滾到明年爆炸，或者滾到後年爆炸，那雷只會越滾越大，不可能越滾越小。你等到後面炸的時候，那這個就是個驚天巨雷啊！我們再看一遍報道，你就知道银行業它的困境。這些都是官方媒體報道，這不是咱們胡編亂造的。5月17號，經濟觀察報它有篇報道，叫4個半月罰沒超8億，銀行罰單金額已超去年上半年。說明什麼？就是今年前4個月，監管機構對銀行業的罰款超過了去年上半年。那為什麼要這麼多罰款呢？銀行業到底在做什麼事情被監管這麼罰呢？我們一起看看，說2026年以來，銀行業監管罰單呈現出數量、力度雙升級態勢。經濟觀察報記者根據企業預警通數據統計，2026年1月1號到5月14號，金融監管部門開出超過2200張銀行業罰單，較2025年同期增加超過100張，罰沒金額8.15億元，被罰銀行超過400家。而2025年上半年，金融監管部門累計開出2700張罰單，
罰沒金額7.9億元。值得關注的是，信貸領域依舊是處罰的重災區，數據報送與治理違規攀升，成為新的關注點。監管的穿透力正在持續增強，並且日益內化為銀行業日常經營必須面對的新常態。從歷史數據對比來看，企業預警通數據顯示，2024年全年金融監管機構開出6541張罰單，罰沒金額18億元，被罰銀行1036家。2025年全年罰單數量增至6677張，罰沒金額升至26.6億元，被罰銀行1075家。截至2020年5月14日，年內銀行業罰單開出2247張罰單，罰沒金額達到8.15億元，到下半年罰的更多。從被處罰的銀行類型來看，不同規模、不同類型機構違規成本呈現出差異化特徵。2020年以來，國有大行、農商行合計被罰金額分別超過2億元，成為被罰金額最高的兩類機構，也就是國有大行罰的更多。而股份制銀行、城商行合計被罰金額分別超1億元，村镇銀行、信用社、政策性銀行合計被罰金額分別超2000萬元。那罰的是些什麼錢呢？數據治理成為新焦點。拆解罰單的案由結構，記者發現，2020年以來，信貸業務違規依舊是頑固的老問題，而數據治理等新的問題也正在凸顯。以往，信貸業務違規長期佔據主導地位，是處罰的重災區。企業預警通數據顯示，2020年以來，信貸業務違規罰單1406張，佔據罰單總量的主導地位。對比過往數據，2024年全年信貸業務違規罰單3992張，2025年降至3182張。具體來看，信貸違規主要包含貸款三查未盡職、違規辦理及發放貸款、信貸資產分類不準確、違規處置或掩蓋不良資產。你看看，掩蓋不良資產就是剛才彭博社說的保理融資業務違規、超越權限審批貸款等多種情形。這些違規情形均有明確罰單數據支撐，是當前銀行業合規管理的薄弱環節。數據報送與治理違規的罰單數量，直觀反映出監管對數據合規的重視程度。企業預警通數據顯示，2026年1月1日至5月14日，因數據報送與治理違規開出的銀行罰單達328張，幾乎與2024年全年的329張罰單數量齊平。這個文章列舉了很多這個罰單，這個罰單增加，罰款的金額增加，說明什麼？說明監管的已經意識到風險，監管的力度加強。為什麼力度加強？因為現在就已經到了危險時刻，這個雪球越滾越大呀，雷也越滾越大。在這樣的背景下，銀行業還要拿出大量的現金去分紅，維持它的股價，維持它的叫高股息。這讓我想起了之前的恒大，暴雷之前的恒大，那不也是非常慷慨嗎？每年分紅。就在2021年9月，他暴雷之前是吧？他還要準備對2020年那個財報要分紅200億，好像是吧？他資金鏈馬上就斷裂了，他還在堅持要分紅。所以我就想到銀行目前恐怕跟這個2021年的恒大有點像了。當然了，我不能说他也今年就要出事，或者明年出事，這誰也不好說，因為你不知道。咱們還有一招，哪一招？就是把銀行的不良貸款一把甩給叫不良資產管理公司，把它剝離，銀行把好的資產留下，剩下的不好的給它挖掉，撥出去，讓那些資產管理公司去承接。這樣你看，這筆銀行的報表又好看了。你有它什麼辦法？大家自己可以在網上找一找。現在4大不良資產管理公司，什麼信達是吧？東方這些好像現在都在賠錢。我們今天聊的這些銀行，倒不是說這個銀行本身它要暴雷什麼的，我們主要是看，你看這個銀行作為中國經濟血液的，它一個讓它流動的這麼一個機構，加快血液流動或者叫有序健康流动。但是這個機構你發現它出問題了，這也預示着經濟在出問題。從我們個人風險來說，我們肯定對小銀行要敬而遠之，防止小銀行暴雷，你受到牽連。好，我們這期節目就聊到這裡，感謝大家收看。如果喜歡我的節目，歡迎訂閱轉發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。謝謝大家。